云南最高海拔6740米，最低海拔76.4米，是中国地貌最复杂、气候类型最丰富的省份。云南很早就是人类迁徙的走廊，这里就像一个民族孕育所，分化形成了众多族群。在中华民族56个成员中，云南有26个世居民族，其中又有15个属于云南特有少数民族。这些从远古走来的少数民族，他们在云南的高山峡谷间演绎出的生存智慧，他们在时代变迁中延续和创造民族文化的能力，都远远超出人们的想象。维西县叶芝镇中心小学，一堂特殊的语言课正在进行。给同学们上课的老师是傈僳族音节文字的传承人燕正林。阿爸阿妈，谢你三连瓦口是下锅菜。傈僳族音节文字是20世纪初维西傈僳族人蛙人波创制的一种表音文字。其结构和形体与汉字有相似之处，也有少数采用了象形造字法。一个形体代表一个音节，共987字，可以完整记录傈僳族的语言。给小学的孩子们教授这种日常很少使用的音节文字，燕正林需要付出更多的耐心。叶芝镇小学的教师于他林同样也对傈僳族音节文字充满兴趣。他不仅负责学校开设的非遗进校园音节文字传承班的组织教学工作，还加入了搜集、研究、传承傈僳族音节文字的队伍。今天，燕正林和于他林来到叶芝镇同乐村，拜访他们的老朋友于学明。同乐村是一个有着200多年历史的傈僳族村寨，整个村落坐北朝南，完全按傈僳族居山就林、临水的理念建设。这里还保留了傈僳族传统的井干结构木楞房民居和古朴的生产生活风貌，是中国至今保存最完整的傈僳族传统村落。作为同乐村为数不多的
掌握傈僳族音节文字的人。于学明喜欢和朋友们在一起交流。傈僳族音节文字是迄今全球傈僳族聚居区并行的4种文字中唯一由傈僳族人创制完成的文字。它不仅是傈僳族语言的记录，更是古老文化的重要载体。3位兴趣相投的人有机会共同研习本民族的音节文字，并致力于民族文化的传承，这无疑是件难得和令人高兴的事。中国境内傈僳族人口有76万多人，云南有64万。傈僳族先民最早生活在青藏高原，是古低羌族群的后裔，被视为乌蛮的一个分支。历史上，傈僳族经历了多次迁徙。现今的傈僳族主要聚居在云南怒江州和迪庆州维西县，其余分布在丽江、德宏、楚雄、宝山等地。有空的时候，于永新就会在家里教村民们学习傈僳族民歌。先把接到的吗？刚才不好。就是现在就接到第六章嘛。于永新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傈僳族传统舞蹈阿尺木瓜的州级代表性传承人。2012年，于永新在外出指导演出的过程中遭遇车祸，导致下肢瘫痪。突如其来的意外并没有阻止他对祖先古老文化的热爱。凭着顽强的毅力，于永新坚持搜集整理了大量傈僳族民歌和传说。作为傈僳族最具代表性的歌舞，阿尺木瓜又称阿尺木瓜哇旗，在傈僳语中的意思是模仿山羊声音和动作的歌舞，最早流传于以叶之镇为中心的澜沧江上游一带。跳阿尺木瓜不用乐器，自始至终踏歌而舞，其音颤抖悠扬，宛如旷野里山羊的悠悠长鸣。最近，乡里的阿尺木瓜表演队要外出表演，于永新从大山上的家来到乡文化站。
现在他虽然不能亲自跳舞，但依然是当地阿尺木瓜表演队不可或缺的人物。人们亲切地称他为轮椅上的阿尺木瓜。一年打开一年呢，2头能够是你过来，剃头别的嘛你过，我的给人直接今年老是你头皮，第二个都是你头皮，他们来，我的这个月底你头完，我的给也得剃头，我的给人给你一面给你刷头啊，预备走。第二个，剃头，因为行动不便，不能亲自跳舞示范传承阿尺木瓜，于永新一直没有评上更高级别的传承人。但是他对傈僳族歌舞的热爱和追求从来没有改变。阿尺木瓜展示着傈僳族与山羊的深厚情缘，而傈僳族日常娱乐生活中最离不开的一种乐器也与山羊有关。自幼就热爱傈僳族民间艺术的邓咏媚，在父亲的影响和教导下，不仅精通本民族的歌舞，同时还是弹唱和制作傈僳族弹拨乐器七奔的高手。七奔是傈僳语的音译，最早的七奔是模仿山羊的腿，用山羊肠子或精作琴弦而制作的一种乐器。而邓咏媚要制作的七奔，无论选材还是工艺，都颇为讲究。用一整块木料，经过砍削、挖雕，就可以制作成琴槽。对于琴槽凿刻深浅程度的把握，邓咏媚有自己的经验。最关键的这个七奔这个大木的这个薄度的是有的薄度的话这个会老点的，还有大木不够，有些手艺不别致。琴箱盖板的制作也很关键，不仅厚薄要均匀，面板上钻出的圆形小孔的大小和数量也会影响音色的变化。常年的磨练让邓咏媚对制作七奔的每一道工艺都得心应手。即便如此，她也从不马虎。你所说的这个七奔那个填穴是咪咪啦啦哆咪啦，是对，啦哆咪啦。阿拉呀玛莫拉哇。每次结束七奔的制作，邓咏媚总喜欢和徒弟们围着火塘，弹着七奔，唱上几调。现在虽然傈僳族的娱乐方式变得更加多元，学习制作七奔技艺的人也越来越少，邓咏媚要做的就是坚守本心，把古老的技艺传承下去。
在怒江两岸，另一种被称为峡谷天籁的傈僳族民歌，不仅吟唱着这个民族的过往，也同样显示着这个民族善于歌唱的天赋。谢谢一流。好，可以，老爷子。同为傈僳族民歌传承人的何贵志，是新建村非物质文化遗产传习馆的主要负责人。阿爸有耶，有耶耶，有耶耶，阿爸。何贵志17岁拜师学习傈僳族民歌、舞蹈、七奔演奏等技艺，18岁就组建了文艺队。对民族文化的喜爱和坚持，让传承民族歌舞和培养民间艺术人才成为他最重要的任务。在他的带领下，新建村傈僳族多声部无伴奏合唱早已声名远播。木瓜、幽叶和百石是傈僳族民歌的3大曲调。木瓜调主要以吟唱古歌和叙事长诗为主，是傈僳族聚居地区流传最广、影响最大、最具代表性的民歌曲调。幽叶调则以情歌小调为主，一般为男女青年成群结伙在一起对唱的调子。百石调更偏重自由演唱，是过年或聚会上男女青年对唱的即兴之歌。傈僳族崇尚唱歌对歌，民歌几乎成了傈僳族人民的第2语言。用傈僳族自己的话来说，那就是盐不吃不行，歌不唱不行。时代变迁，很多东西已经消失在历史的尘埃里。不过傈僳族先民狩猎、采集、生产生活的印记，却至今留在这个民族的生活中。何志高是傈僳族制作弩弓的非遗传承人。
从12岁跟随父亲学习制弩，50多年的磨练已使他的制作技艺高超。制作弩弓，妻子是何志高最好的帮手。坚硬而富有弹性的矮桑木是制作弓板的理想材料。经过熏蒸的木料易于弯曲成型，也可以防止开裂和变形。大约1米长的弓板加工成基本的弧形之后，打磨光滑即可。现在我有现代的工具了，我过去就全靠这个了。何志高制作的弩弓看起来并不简单，从形状的确定、材料的选择，到不同部位的设计，都体现出机械力原理在制弩过程中的巧妙运用和智慧。先找这方画出直角来，意思就是到头来我们弄弓片那个左右一样高的位置上画出来以后嘛，按照弄弓片的大小在这地方画出看那个弄弓片的颜色的位置。通常，一把傈僳族弩弓由弓板、弩臂、弩弦、弩牙和弩机几个重要部分组成。这弩弓身与弩弓身要形成90度，这地方两边的木头厚薄，到那个时候再敲，然后拉的时候也是感觉到的。小巧的弩牙和弩机，则要选用牛骨头打磨精制而成，格外讲究。这一刀就是最麻烦的一刀，它必须是与弩弓身一样的宽了嘛，要磨出来，对吧？你弩弓身多厚，我们就之后就宽度就要多厚呢，要磨出来，必须要磨到那程度。再一会儿上边一点黑漆都没有，必须是滑溜溜那个啊。尽管制作弩弓的工序细密复杂，但是何志高清楚，每一个细节的处理和把握，都会直接影响一把弩弓射击的精准度。现在，傈僳族靠狩猎为生的时代早已成为历史。不过，这把有着2000多年历史的弩弓，在傈僳族人心中的神圣地位依然没有改变。傈僳族的弩是伴随傈僳族人一生的一件产品，从出生，如果是男娃一个都生下来了，我们就首先准备给他一张小弩，最后这个人老了去世了，有一把随葬品，随葬品就是必须要拿到坟头上挂接在这张弩。面对生存方式和需求的改变，善于变通的何志高总能生发出新的创意。又是这个弩，它是属于冷兵器了嘛，所以很难带出去。然后我就开始设计成，就是小呢，我们傈僳族弩弓一模一样的这种农作品了嘛，这个就可以带走。这些把傈僳族代表性乐器和弩弓几大件组合在一起的伴手礼，为何志高的手艺找到了新的市场。传统技艺的生存与传承，有时就因为有了新的变通而得以延续。
传统的东西了嘛，包括傈僳族传统的生活邮局啊、生产邮局，也是这种慢慢的这种小王的这种看不做了是，也是可惜嘎。那以后我们的子孙后代也不知道我们老祖先以前用的是什么嘎，过的是什么生活。那我还是在去采访学习这个傈僳族的传统购物园的同时，也是收集下传统的老物件嘎。工作之余，到村寨拜访傈僳族老人和收集一些老物件，是崔欢月坚持了10多年的事。妈哟，你那个地方的老嘛，有嘛是的嘛，花的是的，花，那么今天的妇女娃娃，我啊。俺就地皮的就多了嘛一把，我姐地皮买了你抢一个，我们一个，俺就的不会的。崔欢月是福贡县文化馆的职工，常年的文化工作使他对傈僳族传统文化的消失感到担心和忧虑。10多年前，崔欢月把自家的老房子保留了下来，用自己收集到的800多件老物件建成傈僳族文化展示馆。现在这里已经成为怒江州傈僳族文化传承研究基地，也是当地傈僳族传承人之家。今天崔欢月安排了一个特殊的聚会，他特意请来福贡县傈僳族传统饮食习俗传承人博四少，为这次聚会制作怒江傈僳族最具传统风味和地方特色的一道美食——手抓饭。炭烧乳猪是手抓饭必不可少的压轴大菜。炭烧乳猪一般选用喂养2至3个月、体重15至30斤的乳猪。手抓饭一般以煮熟的大米、苞谷为主食，配上炭烧乳猪、烤鸡、烤鱼等以及各种食蔬组成。作为傈僳族待客的最高礼节，手抓饭的制作既讲究荤素的色香味搭配，更显出傈僳人家尽其所能的热情。享用过美食，崔欢月与老朋友们又开始交流学习。你妈爸提的么子，我最低涂掉了嘛。崔欢月就这样把自己的家变成当地傈僳族文化传承人聚会交流、切磋技艺的地方。随着社会的发展日新月异，有人专注于传统的保护，也有人尝试推陈出新，用新的方式为民族文化留下记忆。安静的作画是磐石村村民于水莹最大的爱好。于水莹曾在结婚时向妻子承诺，要亲手绘制一幅属于自己与爱人的画作，从此便开始自学农民画，并钟情于以质朴的人物爱情故事为绘画内容。我也画了很多这个祝福呢，摘桥、摘一枚、开荒，这些也画了很多。但我还是喜欢画这些
两个人个一男一女个谈恋爱的那种感觉。我相比我这幅画，这幅画，他们讲我画着画着我自己都非常开心了嘛，感觉是我跟他聊天的一样。因为学习农民画的时间不长，于水莹对一些绘画技巧的掌握还不是很熟练。不过他有自己的解决办法。第二天一早，于水莹带着自己的画作来到水城村。这一次，他是要专程拜访一位颇有名气的前辈。按你的画呢，也是，俺们第一眼，那画那个画呢，他们才这么死。大多都是这个大，我在这边嘛，这边上给咱中国的都走去了，干，是不是？俺这妈妈就这去这边嘛，听这个。今年66岁的于全发，是腾冲市创作成就较为突出的农民画家之一。于水莹的到来让于全发很是高兴，毕竟现在能静下心来专注学习创作农民画的年轻人不多。腾冲傈僳族农民画发端于中国20世纪70年代的群众性绘画活动。滇滩镇傈僳族农民画大多出自棋盘石和水城两个底边民族村寨。作为一种乡土艺术，这些傈僳族农民画作有着鲜明的个性特色，大多以日常生活场景入画，构图大胆，用色浓艳饱满，朴实而灵动，充满浓郁的边地生活气息。一天的请教交流，前辈的指导，于水莹似乎有了不小的收获。实际上，在滇滩镇，傈僳族农民画的爱好者们就是这样，既有师徒相授，也有相互交流探讨。也许这是滇滩傈僳族农民画能够长久延续和创作群体不断壮大的秘密。慢慢的成家了，我打算盖一个农民画展览室，然后收徒弟，要一代一代的传承下去，要子孙后代都晓得我们中国傈僳农民画。进入12月，白马雪山很多地方已经是银装素裹。你的哈单还就这样子给的。我这还有好，我也有嘛可是的。也有这个装。天刚亮，于建华带上一天的口粮，就从家里出发了。年过70旬的于建华是白马雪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管护局维西分局巡护员。1997年，45岁的于建华加入了巡护员的队伍，从当地第一猎人变身为保护区第1名巡护员。成立于1983年的
白马雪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位于云南省迪庆州德清县和维西县境内，是全球生物多样性地区之一，也是中国面积最大的滇金丝猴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作为中国特有的一级珍稀濒危灵长类动物，滇金丝猴与大熊猫一样，被称为国宝。经过40多年的保护，保护区滇金丝猴的种群数量已从初期的2个增加至现在的14个。白马雪山保护区及周边区域的滇金丝猴数量已接近3000只。现在，于建华和同伴们负责管护的响古庆片区滇金丝猴的数量已经发展到80多只。冬天的到来，使于建华和其他巡护员的工作更加辛苦。今天我去找猴子可能在这个山上，草地边上个，都是可能在这个上面了。因为这段时间里，猴群有没有食物，有没有猴子受伤，都会成为他们巡护关注的重点。罗萨达嘛，对罗萨达嘛。你那是猴子的吧？这嘛讲罗，咋说的？这嘛讲罗，结果就说的吧。现在找到过，我常年与猴群打交道，老于对响古庆的猴群已经了如指掌。这点猴子的83只嘛，83只是有9个家庭，9个家庭分成，我们2个人负责一个家庭，负责一个家庭是。你给看一个家庭是，不光是那个，但是大家也看群体都是要看的。但是，一天看一次是你家的到不到，你家的到不到，完全到不到，有没有受伤呢，都要看的。2014年，半辈子打猎、半辈子护猴的于建华，被授予金陵卫士称号。时至今日，塔城镇响古庆一带，像于建华一样的管护员有20多位。他们每天就这样早出晚归，守护着白马雪山这些最美的精灵。白马雪山的冬雪还未消融，怒江大峡谷的樱桃花已经开始绽放。傈僳族也迎来了他们的新年阔时节。阔时为傈僳语，阔即是年，时意为新，阔时就是岁首、新年之意。按传统习俗，掐金叶和家人开始准备过年必不可少的粑粑。经过清洗、蒸煮、冲制的鲜米和糯玉米，用鲜嫩的绿叶包裹好后，再次蒸煮或者摊平油煎，就成了傈僳族人家特有的鲜米粑粑和糯玉米粑粑。
食物准备完成，掐金叶和家人并不能马上享用。按傈僳族的规矩，他们要先完成祭献火塘的仪式。傈僳族认为，当自己的祖先或者亲人去世，他们的灵魂将会化作神灵，守护在火塘之上。所以每日3餐在吃饭之前，都要先祭献火塘。在火塘的3角锅庄上摆放烤好的鸡肉，祈求祖先保佑全家人平安吉祥。将做好的鲜米粑粑和糯玉米粑粑敬献给石磨，感谢石磨对全家人的养育之恩，祈求新的一年风调雨顺，五谷丰登。阔时节是云南傈僳族民间最盛大隆重的传统年节。此时，腾冲市滇滩镇莲族村，于应学也正带领着几位傈僳汉子，为接下来的活动做准备。磨刀是其中极为重要的一个环节。在莲族村，于应学与这几位同伴因为身怀一种民间绝技，而有了一个特殊的身份——相通。对他们来说，把刀磨得越锋利，接下来的挑战才越值得期待。3重神祠内，于应学与同伴们虔诚拜祭。相传，明代兵部尚书王继为了保护边民，率领部下作战异常骁勇，刀山赶上，火海赶下，边境上的老百姓都把王继视为保护神。正是为了传承这种英勇无畏的精神，一个关于勇敢者的挑战被世代流传了下来。广场上，72把磨得锋利的长刀被横绑在21米长的刀杆上，每把刀刀刃全部朝上。据说，这象征着王继镇守边关时设置的36兵站、72哨卡。当刀杆被竖起，踏踩过香路的于应学，赤脚登上刀杆，脚掌与刀刃纵向平行，逐级而上。盘上杆顶后，于应学将早已插好的五杆彩旗向东西南北中5个方向抛去，预祝来年太平安康。在人们的欢呼声中，乡通们依次登上刀杆，甚至表演倒挂金钟等高难度动作。他们坚信，正是神灵的护佑，让他们毫发无伤。
应该够的了，刀杆生火。如果说上刀山考验的是登梯者的手力和脚力，那么下火海则是对勇士们速度的考验。烧红的火炭，温度高达500摄氏度左右。于应学和同伴们光着脚板，在火堆里来回腾挪跳跃。他们认为，只要通过烈火的洗礼，新的一年里就能解厄降祥，诸事通达。节日的欢庆会一直持续到深夜。这一天，滇滩本土的皮影戏班也会应邀前来表演。这些取材于历史的英雄故事内涵，与傈僳族尊崇的上刀山下火海的精神特质十分契合。也正是在这些古老的民俗活动中，人们完成了族群的凝聚与文化的延续。而在怒江大峡谷，一场规模浩大、内容众多的庆典活动也正在举行。传统与现代，习俗与时尚，在这里实现了交融交汇。一个传统的民族节日，不仅是集中展示民族文化的盛会，也因为有了更多内容的加入，被赋予了丰富的时代意义。傈僳族是一个坚韧顽强的古老民族，他们的先民从青藏高原出发，在寻找和平幸福的路上不断向西迁徙，历经千年，磨练出上得刀山下得火海的坚韧性格。今天像很多古老的族群一样，不管祖先从哪里来，他们早已融入这块和谐而又充满生机的土地。不过，祖先们翻山越岭、不畏艰险的民族精神，依然滋养着这个民族走向未来。